你干嘛去啊？不是去开会吗？你先过去吧。这是设计组的会，你不用参加。你放弃吧。你放弃嫁给林天乐的计划吧，他不爱你。我不明白你在说什么。那我就清楚地告诉你，林天乐不爱你，他只爱美兰妮，美兰妮也只爱他。他们两个缺少的只是让对方知道自己的心意而已。你自己不觉得自己的存在很多余吗？我真的听不懂你在说什么，谭总。现在是上班时间，我们最好只聊跟工作有关的事情。而且这是我的隐私，我们有权利和义务向你汇报。希望你理解和尊重我。我再告诉你一遍，你处心积虑的设计，永远都不可能成功。姑奶奶，我做梦也没想到，他2个1等奖就落实的这么干净。我呢，我什么都没有，我只有2个大鸭蛋，大鸭蛋，大鸭蛋。你说你啊，被他黑了整整7分，屈居第2。这公费保研的名额也没了，多可惜呀！我难受，我心里委屈。大家都认为他是名正言顺的，他明智实规。他多才多艺，他就得有好结果。我呢，我就是个死读书的，我就是个失败者。你别瞎说，你挺好的。这也不是每个人，你想想，都能像你这样读书读得这么好。学习好有屁用啊！学习失败，爱情也失败。有吗？我觉得你这么优秀，恋爱不可能失败吧？失败。这怎么了？怎么还吃上药了呢？胃疼了。胃疼，严不严重？不行，上医院去。没事，老毛病了。他们俩怎么到这儿了呀？什么情况？我可没看着，跟我说说。刚才就这男主角带着女的去到处找工作什么的。你打我干嘛呀？这剧情就是这样的。真没事吧？你这几天干嘛一直躲着我呀？没故意躲着，就是忙。
忙也得注意休息，别总大半夜回来，要注意睡眠。那天的事儿，我会负责任的。那天的事儿，我是个男人，这种事儿我必须得学会担当。别往心里去，我没什么的，真的。这么大事儿都发生了，哪能当没发生过呀？你想担当什么？你一晚上都在喊梅兰妮的名字，你要想担当的话，去找梅兰妮吧。对不起，我知道这种事儿对于女人来说很重要，我就是想告诉你，给我几天时间，你让我冷静冷静，我想好了一定给你答案。我不是那种不负责任的人，这种事儿我一定会处理好的。这又怎么了？这么憔悴，脸色也不太好。胃有点疼，睡不着，坐会儿。我去给你拿药。不用，刚喝了。你这总是胃痛也不是事儿啊，不行的话送你去医院吧。不用，也不是什么大事儿，可能晚上吃饭的时候吃急了，缓缓能好点儿。梅兰妮，我只是一说，如果因为胃痛，你住进了医院的话，你觉得天乐会是什么感受？什么意思呀？要不说你的情商跟智商吧，真都低到了极点。这有的时候同情和怜悯呢，是女人获得男人情感的最有效途径。你是说这样不太好吧？那你觉得呢？可是没有可是。总之你好好想一想，想通的话告诉我，我给你办入院手续。哎，你把我们都叫来说有事要宣布，什么事儿啊？你赶紧说呀！对呀，这都喝2番了，我可喝不动了。哎，不带你这样的啊！说啊！你不说，我们走了啊？我和依然要结婚了。你是打算结婚呢，还是真要结婚？我真是要和依然结婚了，想好了，哥们儿，我先走一步了。不是，你逗我们玩呢吧？哥们儿，你可想明白了啊！这结婚跟恋爱可是两回事儿。这将来你要是再后悔，哥几个可就帮不了你了。我想明白了，结婚这事儿，早晚都得来，跟谁结不是结呀？依然人挺好的，能持家，人又好相处。不是，那我能大胆问个问题吗？啊，梅兰妮怎么办？不是，现在不问什么时候问？梅兰妮是我最好的朋友，以前是，现在是。
将来可能不是啊。我叫你们来啊，不是让你们来诅咒我的，是想听你们说点好话，哪怕是最俗那种都行，什么百年好合、早生贵子、永结同心。来吧，百年好合吧，早生贵子，永结同心。同情和怜悯呢，是女人获得男人情感的最有效途径。友谊你当成了感情，其实我不喜欢你。谭少宇，我想通了。起这么早啊？哎，我就是想给你做顿早饭，平时都是你做，怪不好意思的。还是我来吧。哎，别，做完了，哎，吃电影啊！好了，来吃饭吃。做的肯定没你好，这面包是买的，牛奶也是买的，就这鸡蛋是我煎的。这顿饭跟手艺没有关系，谢谢你。哎，那个，吃饭。我觉得既然我们在一起了，就应该快快乐乐的。你快乐了，我也就快乐了。对。哦，对了，我今天要上班，依恋他们要排练舞蹈，可能会早下课。我接。同学，不好意思，我们这个活动仅限女生的，你看你是不是弄错了？啊，我不参加，我给别人报名。可以，好。哎，这给我一个。好。那你先回去吧。哎呦，奶奶你可算来了！我给你报一足球保持大赛，你看还有奖金呢，多好啊！我不去。干嘛不去啊？这丰富业余生活，要不然你天天的看书干嘛呀？都没劲。哎，快给报上，你认识吧？外语系的薛老师。薛老师，你懂球吗？谁说我不懂啊？那我考你个最简单的问题：足球比赛一个半场是30分钟呢，还是40分钟？30分钟，40分钟。那个他可能忘了，你给报上吧。哎，身份证。我没带，报上吧。外语系办的薛晶晶。爱宝，宝吃饭啦。爱宝，什么声音啊？爱宝，出什么事儿了？
不说呢，我也不问了。你说你在里头待多长时间了？你干什么？我给你把饭都做好了。你喜欢的糖醋小排、木耳汤，快出来吧，出来啊！我不饿。你哑巴了？玩什么游戏呀？出来！你经过我同意了吗？你就给我报名？你诚心想让我出洋相是吧？不是，那我也不知道，你怎么连这足球半场多长时间你都不知道啊？我就是不知道，我老古董，你满意吗？我没这意思啊。人家那活动不仅要才艺表演，还要知识问答，你就等着我露怯吧。那要不咱算了。哎，你不是懂足球吗？我还成。那就你了。什么就我了？你想让我化妆成你，替你当足球宝贝儿啊？我告诉你，没戏。不是，是足球参谋。其实这次吧，取不取得名次无所谓，我就是想让他们看看，我不仅成绩好，才艺我也不输给他们。啊，这个我能帮你。不要理我，我不饿，我不想说话。我这怀疑这孩子是不是疯了？你看看，3天了，下了班就回来就躲在他房间里，一句话不跟我说。那这个还是从门缝里给我塞出来的呢。我这不知道他怎么了，我也不敢问。我想想，就给他做好吃的吧。冰箱里全是他爱吃的，可是我做了什么都不吃，就喝点稀饭。我把你叫来，没别的意思，你是他最好的哥们儿，你问问他到底怎么了。出什么事儿了？你让他恢复正常行不行？哦，我大概明白您把我叫来什么意思了，我也大概猜到他想干嘛了。哎，要不这样，您呢能不能下楼啊溜达溜达去？我跟他单独谈谈。不行，我不能离开，我得在这陪着你们，给你做好吃的。不是，阿姨，您呀甭担心。您甭看他现在这样，我保证跟他谈完之后，让他跟以前一样。但是我怕您在这儿吧，有些话呢，他当您面啊不愿意说。还真是的。哎，那行，那我就到小区去转一转。成。好，拜托了啊。哎呀，阿姨，您就把心啊搁肚子里就行了啊。我先下去了。好嘞，我不送您了啊。好嘞。你妈走了，出来吧。啊？演够了没有啊？出来待会儿。咱聊聊啊，啊？您唱的是哪出啊？来，来，你和你那蜘蛛人一起坐着。哎，跟谁呀？啊？我明白了。人这是体验下单的生活呢，是吧？那为什么跟你妈置气啊？哦，我明白了。哎，你是不是跟你妈说这事儿，你妈不同意呀？不是，那不是你干嘛跟家里还不说话呀？
行，憋着是吧？能憋着你就憋着呗。我还觉得啊，你现在是跟一幻想在谈恋爱呢，是不是？您能不能不让我着这急，把话说清楚行吗？哎，你体验下单生活，你体验你的，怎么着？你还想让我们也跟着着急？我也不知道你想说什么，你妈也不知道你要干嘛，你想要干嘛呀？你是不知道这不能说话有多着急。哎呦我天！我这2天我一直就在想，我终于体会到了，你说夏丹他得有多少话想跟我说，他说不出来。想想他那微笑，想想我这心里我就五味杂陈呢。你说他得有多少含义呀？那笑他没法表达呀，他。我大概齐啊，我理解你了。要不然这样，我问你2个问题啊，你静下心来，好好想明白了再回答我。第一，您喜欢夏丹什么呀？第二，我想问你，如果夏丹他会说话，你喜欢他吗？那第三，我想问你，夏丹今天不能说话，妨碍你喜欢他吗？不妨碍。那你这憋着不说话干什么呢？我明白了，我喜不喜欢夏丹，跟他会不会说话没关系啊。对呀，您跟家里就抱一蜘蛛人，你以为这问题就都能解决了？你以为你现在这样不说话，跟家里待着，你就能跟夏丹在一起了？啊？是这样吗？是这道理吗？你要真喜欢他，要不您现在就直接奔咖啡店找他去。你觉得你跟家里这样，你能解决问题吗？我不好意思见他。我觉着啊，爱宝，我想跟你说一特别想跟你交心的话。真要有喜欢的人，就赶紧去追你喜欢的人。喜欢一个人是一件特别让人羡慕的事儿，而且最值得让你羡慕的是，能够和你喜欢的人在一起。都吃完了吗，大爷？啊？哎呦，慢点吃，慢点吃啊！哎，小朋友，那个，好，谢谢啊。哎，你这无缘无故带着孩子来，不能提前说一声吗？又不是外人，依然的妹妹。依然什么时候多出个妹妹来？一直都有啊，你不知道而已啊。哎，别舔手指头，你吃，你别舔手指头呀！啊！哥哥，你身上的香水味好香啊！是吧？你喜欢闻？我很喜欢这个味道。我也喜欢这个味道。来，坐下说。天乐哥哥呢？嘘，他睡着了。哥哥，我想请你帮我个忙。说吧。今天幼儿园老师给我讲了小王子的故事。讲到了小王子离开自己的星球，去拜访其他6个星球，可老师只给我讲到了第4个星球，我就被天乐给接走了。我很想知道后面是怎么样子的。最后小王子有没有回到自己的星球？你能讲给我听吗？
哥哥没看过《小王子》，怎么办呢？这样，我给你搜你喜欢看的动画片，好不好？那怎么办啊？那咱们玩拼图吧。可我这没有拼图啊。我有。你带着呢？那咱们去玩拼图。好。走。把咱们给劈了吧！放心，我现在已经是超级英雄了。如果有麻烦的话，我会保护你们的。能找到耳朵吗？我呢？没找到，好。找到了。这么聪明啊！报告009，成功完成任务。奖励虾片1片。我要吃，我要吃。再来一遍。接着来。走，咱们回家了啊。周宇，谢了啊。谢什么呀？下次再带依恋来玩。哟，不像你风格呀，还挺喜欢孩子，还是因为我们依恋太可爱了呀？哎，依恋你知道吗？他平时可真不这样，今天真是喜欢你了，又给你吃的，又跟你玩的，平时严肃着呢。是吗？我不觉得，我很喜欢少宇帅哥的。真的，你喜欢我是吧？好，来，那我就送你一个礼物，以后啊，你喷到身上，跟你的房间里边，你就能闻到跟我身上一样的味道了。赶紧谢谢帅哥呀！谢谢少宇帅哥。不谢。走，咱们。哎呦，嘿，干嘛呢？啊，亲他不亲我呀？你吃醋啦？必须吃醋了。哎呀，行吧行吧，跟个小孩似的，给你补上不就好了吗？行，那现在补来。走了，走，慢点啊啊！你走了啊。走，出门我再带你啊，咱先走出这段。我回来了。喂。天乐，你在我的房间喷了什么呀？你房间我进都没进过呀。依恋呢？刚才跟那玩呢，你看看是不是在卫生间呢？依恋，依恋，依恋，什么事啊？房间里的味道是你喷的吗？是茉莉花香的味道，好闻吗？你哪弄来的？是一个哥哥给我的。知道了。你今天带依恋见谁了？哦，我带他去玩的时候呢，正好离谭少宇他们家比较近，带他坐了一会儿。谁让你？哎，不是。起来，起来，起来！香水呢？藏哪儿了？给我拿出来！藏哪儿了？拿出来！谁给你的？问你呢，谁给你的？是他给你的还是你自己要的？他给我。他给你，他给你就喷啊！啊？是他让你喷的还是你自己要喷的？别哭，我问你话呢！你哭什么哭啊你？你还有理了你？不听话是吧？别哭，给我憋回去！给我憋回去！你给我憋回去！哎呦，这干嘛呀？啊，喝着吼他干什么？你懂什么呀？他闻香水他过敏。他过敏，他也不知道，他是一孩子。一瓶香水里面
大呼小叫的。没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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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别哭了啊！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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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慢点玩去啊！怎么又来了？下单在吗？什么事儿？跟我说吧。说，一定要说。我今天来这2件事，一是想找你姐解释一下，二就是找你。小五，拿2个杯子。哥，咱有话好好说。去啊！好。来了，你不想见他？你这是想还是不想啊？这看这架势，这俩人是要杠上了，这怎么办呢？今天我要是赢不了你，我就喝死在这儿。来吧。嗯。你干嘛？别喝了。我说了，瞧不起我啊？不是，我是真喝不了了。让我用不着。哎，我告诉你，对我姐好点儿，要不弄死你。
都想明白了，我喜欢你，不论你会不会说话，我都喜欢你。嘿，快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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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哦，我过去了。快跑！马上到了啊！我到了，我到了，我到了！我赢了！天哪，你使坏，都坏！干嘛呀？我使什么坏？我使什么坏了？我玩的好像我使坏了吗？啊！你就使坏了！我使什么坏了呀？啊！不然我不会输的那么惨。没事儿，你别着急，换一个你的强项。来，我不玩了。那你要干嘛呀？啊？我饿了。你饿了？哎呦，我这刚歇会儿，我这就做饭去啊。我想吃熏鱼。行，祖宗，我这就给你买去。哎，别买了，我做吧啊！做熏鱼那多麻烦呀，我还是去买吧。不麻烦，我做就行了啊。行吗？行，天乐，哎，我还想吃冬瓜排骨汤。冬瓜排骨汤，行，我一起给你做了。还有什么一起点了？暂时没有了。等想好了再告诉你。好吧。等着啊。好吧，那我就陪你玩会儿。双人游戏啊。哎，你也别太惯着依恋了，他现在对你有点没大没小了。我觉得挺好的。哦，对了，我们房间那个壁纸卷边露白墙了，依恋老爱在上面乱写乱画的。我觉得那壁纸该换了，要不然咱们哪天去建材市场挑挑去。成，这事儿你定。喂，天乐那边情况怎么样？没来。你把你的病情说重点不得了吗？我都说我快要病死了，人家也没来啊。沉住气，啊。天乐，哎，帮我看一下。这还是你自己听吧。啊。医院真的太无聊了，全都是消毒水的味儿。哎，我这胃还没好，那个鼻子都要出。挺幽默哈。那什么，要不你在外面等我吧，我这很快就好了。饿了吗？应该马上快好了吧？你是不是跟依然在一块儿啊？
哎，来喽！来尝尝。哇，看上去样子很不错哎。看这样子不错，吃起来还不错呢啊！来，尝尝这个。微信。啊？哦，不用管。来，尝尝。怎么样？好像酒放多了。酒放多了吗？好像是有点放多了，没事，不吃这个啊。咱们呀，喝点冬瓜排骨汤啊。这个看起来不错哦。来尝尝这个，这怎么样？我给你吹着啊。烫，来。真好喝，和幼儿园做的味道一模一样的。是吧？这是我的独家秘诀啊！来，没事儿，你去吧。你以为我这么点度量啊？那什么，那我待会儿吃完饭我就去一趟，很快就回来。我就怕他那儿一个人，等那少女来了，我就走啊。来，我再给你盛点。去吧。哎，你干什么去？哦，我那个探视。探视。时间过了啊。谢谢啊。你到哪儿了？你这儿吧，探视时间已经过了，要不你就好好休息吧，好吗？我病了，你也不来看我呀？不是不来看，不是说了吗？探视时间已经过了，早点休息吧啊！我怎么觉着你就在我不远的地方呢？你呀，别自作多情了啊！我现在正躺在这家里床上呢，一手拿着葡萄，一手喝着苹果汁儿，床头还放着新西兰进口的番茄汁儿，带着冰块的，生活倍儿舒服，倍儿洒意。骗人！我怎么没觉着你在吃东西呢？我骗你干嘛呀？真的，我马上睡觉了啊。那你陪我发微信吧，我发一条，你回一条，行吗？看心情吧。那我发2条，你回1条，行吧？不是说了看心情吗？你怎么脸红了呀？我脸哪儿红了？被上面的光照的吧？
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呢？你不是一手西瓜一手葡萄吗？那就算我吃饱了，出来溜达溜达，消化消化食，可以吧？你就是个骗子。那我能理解为你睡觉睡了一半，突然想我了，梦游过来找我的吗？我在来的路上给你买了这个，本来呢想让他陪着你的，结果到这儿了，探视时间过了，没给你送上去嘛。来，告诉你个秘密，下次送我礼物的时候，你记住要送 Hello Kitty。啊？不是，送礼物还得挑的呀？啊？那什么，谭少宇怎么没来陪你啊？谭少宇干嘛来啊？啊？也是哈，他为什么来陪你呢？我告诉你，要是我的谁谁谁就必须来陪我，不来陪我就会生气。但是谭少宇是我的谁谁谁吗？你明白谁谁谁是什么意思吧？我是不是该回去了？太晚了呀。那你什么时候再来看我呀？改天一定来。改天改哪天？明天、后天、大后天？我跟爱宝商量一下，商量好了就来，没准是下午。下午1:01也是下午，4:59也是下午。爱宝下班晚了，万一是傍晚了呢？5:01也是傍晚，6:59也是傍晚。你看你，还把时间弄得那么准，干嘛呀？到时候定好了一定告诉你，行不行？你来看我还得经过爱宝同意吗？不是。哦，那就是要经过依然同意。也不是，你看我这不都来看你了吗？还给你买了礼物，让他陪着你。下次我来的时候，我一定给你带个 Hello Kitty 来啊！哎，这么晚了还在这儿，你哪个病去的呀？我先这个了。哦，哎，我喜欢他。回来了。哎，他没事吧？没什么事儿，输液呢，输完液就好了。这下你放心了？啊？我有什么不放心的呀？嗨，就是谭少宇，光知道忙工作，在医院就没露面，这事回头我得好好说他啊。哦，对了，明天你有时间吗？咱们去趟建材市场吧。明天？明天？明天你要是没有时间的话，那我就自己去吧。主要是依恋他想让你挑，他觉得我没有眼光。明天可以，我去啊。休息吧，晚安。啊，晚安。小赖，啊，怎么了？我音乐声音太大点，提离好。哦。
这行吗？重金属。